现在感觉有点紧张，很多是有点紧张。现在你看街上基本上没什么人，以前这个街上的人流量很大的，非常多，那现在人很少，大家都戴着口罩出门，都担心被感染。我在上海工作，但是呢我的老家在武汉，我现在回上海回不去了，现在飞机停飞，高铁停运，而且我们出武汉也都很困难，就是这个防控，大家怕这个疫情的扩散。我们可以看到有非常多的工程车辆是正在进行加指引的施工。据我们了解呢，他们昨天的官方通报说是活动板房，不仅建设速度快，而且花钱也不多，是非常实用。组装完成的集装箱直接调运到这里来拼装完成。但是现在正值春节期间，所以能否解到啊？但这一个专门医院呢，建筑面积为2.5万平方米，可以容纳1000张病床，好完成。据湖北省卫健委的一个官方通报，我们可以看94例还仍在院治疗，重症106例，危重症23例。所以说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在县整个的宣通告呢，是在昨天夜里刚刚发出的，或者说今天凌晨刚。